车辆依序通过路口，没想到右边一棵大树先是往车道倾斜，下一秒应声倒塌，不偏不倚砸中路过机车，骑士连人带车当场喷飞，翻滚了好几圈，这才停下。柏油路上血迹斑斑，警消赶抵现场，立刻替伤者 CPR， 同步拉起封锁线。不仅民众回想事发当下，仍然余悸犹存。正中他的头部，然后阿北是整个人被压的，然后像弹弓一样弹出去。我再稍微快一点，我可能也会那个。两三层楼高的路树倒塌后，占据整个外侧车道。公务局人员获报到场，拿出电锯切割树枝，要把握时间恢复交通。就碰一声啊，我以为是发生车祸啊，是，然后后来才看到哇，就是车子倒下，没感觉。没有，就像这样的风啊。惨遭大树击中的67岁林姓骑士是退休的游览车司机，为了参加亲友家普渡，30号上午才会骑车从新店出发。没有想到行经中山北路时，却碰上飞来横祸，头部重创，送医抢救，宣告不治。没有，我已经没有办法接受我爸爸离开了，拜托。家属接获噩耗，心情难以平复。只是事隔5小时，台北市又有树木倒塌。台北市大安区国家资通安全研究院树枝断裂砸中路过行人，幸好只有脚部轻伤，没有大碍。接二连三发生类似意外，这让民众怎么安心外出？三十王晨阳、心仪台北采访报道。你看这个声音，空的。敲敲树干传出空洞的回声，树医师透过敲击诊疗研判，这棵枫香树被腐朽菌入侵，至少有5到6年。是不正常的是菌啊！我刚刚说有10多种菌会吃那个木材啊，所以这个白白都是菌，所以菌把它吃了之后啊，它等于类似海绵化，所以它就没有支撑力啊。推估这棵路树树龄约30年，但是树干内部腐蚀严重，外观断裂加上流胶，明显生病已久。最近一次树木检测是在去年11月，但公园处却完全没查出异状。那时候在初步判断，因为这棵树的话，哦，它并没有特别的一个哦特殊状况，比如说像高风险或者说有离病的一个情况。好，那所以这个是列我们平常每个月去做一个巡检。针对台北市9.2万棵行道树，公园处巡查人力只有12名，加上委外人力也不过24人。每5年一次树木健检修检，每个月初步巡查也只是用看的，评估高风险才会进一步透过仪器，像是应力波检测，再决定是要治疗或移除。树种也有差异，像这个枫香是比较容易有腐朽的。啊，你把一个那个枫香的那个木材哦，你放到地面啊，一个月就变黑了，就长菌。针对台北市目前有多少问题路树列管，公园处拿不出统计数字，到底有多少不定时炸弹？9.2万棵路树每月巡检一次，光用眼睛评估，恐怕也只是白做工。三立新闻江博宇科技台北采访报道。